冒人早上，欢迎大家关注本期视频，我是张浩。在本期视频呢，快来走进 The Northeastern University 的 Melbourne McKay School of Business and Master Science International Management， 东北大学 The Melbourne McKay 的商学院国际管理的理学硕士项。东北大学大家已经我觉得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还是那句话，美国就这么几个大城市热门的地儿啊，纽约 New York City， Boston， 波士顿， Chicago， 上面的这边的 San Francisco， 下面的 LA，中间一点下面南边的 Houston， 也就这么几个大的城市。你要是真是溜达溜达去 Miami， 那地儿那反正那也是一种生活，对吧？包括上面西北角的 Seattle， 那也是一种生活啊。所以说其实最热门的无非就是四个城市 LA， 然后什么芝加哥，然后什么纽约波士顿啊，当然了我这边点还有费城，下面点的 Washington DC， 就那么几个大的热门城市。所以说把这些大的热门城市加进来受欢迎的学校也可能也就是一只两只手能数得过来的。你看纽约就那哥俩，对吧？波士顿严格意义上来讲，那这个 Boston College 在 Chestnut Hill 那，然后 Brandeis 严格意义上来讲并不在 Boston 的城市的管辖区里面啊，布兰迪斯大学。所以说波士顿城市管辖区里面最近的最在市中心的就这哥俩，一个是 Boston University波士顿大学，另外一个就是这个 Northeastern University。 Northeastern University 东北大学什么有名啊？口号实践类的第一。美国有两个大学在这方面做得特别好，当然有些大学也在努力做，但有两个出了名的，一个是 Northeastern， 一个是就那个恨国党来的那个之前那个好家伙那姐们抓走德雷塞尔大学啊，在费城。我当年在费城生活了那么多年，抓走反正是跟 U 盘，反正就在那一片啊。得行，张老师点到为止，好吧。然后今儿呢，一会儿我们来看这个 Northeastern University 东北大学的这个国际管理的这个理学的硕士项目，看看这张老师学了十几年的国际管理的这个项目，真的是我看看开个能不能让给各位留学生提供一个很好的留学体验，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他这个能在 GMAT 和 GRE 上豁免，而且这个大学赢在了地理位置上的优势，好吧，不得，我们一块儿看。Northeastern University International Management， 好家伙，我这嗓子昨晚上咨询完了以后，好家伙，吃了一锅炖羊肉，我的天，白水煮羊肉煮了这一大锅，好家伙，吃的我这嗓子有点 hold 住了，好家伙。International Management 国际管理的这个 The Melbourne McKay 的商学院的国际管理的硕士项目。刚才怎么说的啊？ Business leaders in the disruptive age require strong business skills, cooperative culture, and global workforce management knowledge ability to bring local and international operation. 就是在国际化的今天，把 local 和 international 的运营呢来结合，然后巴拉巴拉巴拉 innovative MSC international management held by the Melbourne McKay signature focus on tech economic 科技的经济的发展的方向， prepare to respond challenge, deliver successful solutions on global scale quickly and confidently.在 Boston 波士顿那个地方 12 个月到20个月啊，然后说在今天 today， 我把它放大点，大家是不是看不清楚，在今天 today organization small and large， 不管是小的还是大的企业 cross all industries， 来自于各个行业啊， need to experience increasing global competitions and unprecedented surge in cross border alliances, merger acquisitions expansionsIn this 就是快速的收购与合并啊，小不管是大型还是小型企业，跨国的贸易与交易啊，包括全球化的扩展的一些企业的能力 expansions. It's interconnected war skills international managers acquire new source of capital talent from new market and leverage global supply chain. 在今天这个国际化的interconnected war 里面，那些 skilled international managers， 那些有本事的国际的管理者 assess new source of capital and talent， 一个能够接触新的资本和人才的市场 ，find new market， 开阔新的市场 ，leverage global expansion 和推动全球化的供应链。不过这确实也是对于很多国际生来说啊，这是一个国际化的今天，大家都是国际生，所以学这种国际商务、国际管理，其实一般在美国这个专业叫 international business or global management， 这个 international management 这种说法是欧洲的好多商学院是用这种说法，那。哇、wow, ,The Melbourne McKay 在英国伦敦那儿也是吧，那所以也可以理解。Our
Our innovative MS International program vigorously continues to leverage global economy, 快速的来融入全球化的市场，把这当作一个动力 teaching how to deliver solution quickly and confidently by leveraging data, technology and creativity, 来快速的来 leverage data, 通过数据的能力、科技能力和创新的能力。你看，说真的啊，这学费其实张老师说句良心话，这学费还是挺良心的，说真的。你别觉得贵，好家伙，我五万多美金，现在人家一个子儿换咱七个子儿的五七三十五三十五万人民币，很良心了。说真的，不是我东北大学这个不是说我为他说话，这个大家可以看看有些留学生的一年的项，在美国基本上小十万八九万七八万五开头的真的不多见了。说真的，这是一年制的硕士啊，五开头。现在有的本科的大学都已经开始五开头的一年，那还要上四年呢。五开头真的是不贵了，然后平均一个人还你等于打个折呀，还给你个三千多奖学金啊 ，institutional aid， 然后17% received aid 啊，然后你看这儿不需要 GMAT GRE 成绩，你看多好 ，Northeastern University of McKean School of Business， 这俩哥们儿啊，他们当时俩的校友，然后叫这个上线就叫这名字 ，Kearney Tax Option No。我是嗓子 ，and does not require applicants submit GMAT 和 GRE 的。哇哦，你一个这么大的，是我眼瞎了吗，还是怎么着？你一个这么大的东北大学的官网上，张老师录的视频可都是录完了都有纪念价值的，好家伙，你这官网上字儿都写错了 ，GMAT or GRE score， 他这给来一个 submit GRE or GRE score。哦，张老师每次看这些大学的官网上，经常给大家，我不是在那弄鼻子，鼻子痒痒，鼻毛扎着我了，我不是在那撒谎的，好家伙，确实在写错了。我有时候那个看有些大学的时候，好家伙，那个多一空格少一空格的，哎呦，好家伙，今儿捡着了，就是2023年10月中旬的时候录的视频，得，东北大学，赶紧改吧，申请季，好家伙 ，English proficiency 关于语言的要求，然后 admission policy 在这儿。然后是截止期啊 ,exception deadline, 这是这一届的 full time 的。啊，这是这个 candidates, 3月21号是 final deadline for international candidates, 国际生最晚是3月21号。啊，然后这每一轮啊 ,3 月21号是最晚的一轮。这个轮之间的间距时间还是挺长的，两个月，一般很多大学一个月。啊，我们来看他开了什么课程哈。它里面说这两个实践呢，但是Auditing Fund 这个主要是针对金融学的这个学生在干的事情，然后这个 OPT Authorization 就国际生毕业后12个月的工作的许可，其实也就没有太多其他的，我看到什么太多的特点。在 Northeastern University you can access students at 14 campus locations， 确实有不同的很多个，加拿大好像也有，英国也有，好多地儿都有的东北大学的分校，300,000 alumni， 30万的校友，好家伙，美国哪个大学有30万校友，这校友是真是好家伙。And 2,900 plus employee partners worldwide， 全球有2900多个这个partner， 那个雇佣员的这个合作伙伴们，然后 Global Resource Student Skill and Talent Solutions， 我们看看这课程哈，你看这个课程开的 Managing the Global Enterprise， 管理全球化的企业，成为一个全 becoming global leader， 成为全球性的带领者。这课开的吧，反正 workforce metrics and analytics， 这跟人力资源还有点关系了。这个analytics workforce metrics， 或者跟这个好家伙 graduate level IMD electives， international finance management 国际金融的管理， enterprise growth and innovation 企业的发展与创新。然后这个其实是这个专业里面重点，叫 Global Field Studies， 就什么是国际商务啊？你更重要是你到另外一个地方去实际参加国际这种活动啊。International Marketing 国际的市场营销啊 ，Advanced Topic Global Management Strategy 国际管理的和战略高等话题，或者说 Advanced Topics Strategic Decision Making Changing Environments 战略性的改变，这个做出改变的环境，这个课开的吧。怎么说呢，就是还行吧，是个就是你看从
两个国际化视角里面，国际 international business 课程，对吧？从金融角度来学一下国际的管理，从市场学角度来学一下国际关系。商科里面四大基础里面最主要两大领域，市场和金融，然后还带一个 global field studies。你要说张老师上纲上线，拿他去跟什么南卡罗来州大学的 Moore 的商学院去比，那你拿国际商务里面老大的能力来跟他比的话，确实是有点有待提高。但是整体来说怎么说呢，张老师也不知道怎么形容了，反正还可以吧，是个，你毕竟你看，第一他地理位置他不错，第二他至少还带一个 global field studies， 对吧？第三他这个项目本身至少学国际生学完了以后应该能明白，哦，什么是国际商务，也挺好，也不是什么坏事。而且说真的学费也不贵，更多是一种留学，更多的一年制这种硕士，更多是一种体验吧。看这儿啊，我看一眼这个关于这个英语的语言的要求的 admissions 豁免了，有没有说到应该是有英语语言要求的这个？我刚才从哪儿点开这个来的？你看这儿啊 ，English both written and verbal is necessary success. If you are not native English speakers, we require standardized test English proficiency at least to cover. 我们要求英语语言成绩。啊，如果你不是说比如说本科或硕士学位是来自于一个英语的这个英语教学的一个大学或就业，说你是如果是英语为教学的这个大学和 institution 的话，比如说美国本土的本科毕业的话，那你就不用提高这个或者你在美国或者在英语是第一语言的这个工作环境里面工作两年，所以整体来说还行，比一般大学在英语豁免上稍微容易一点点。但是正常的很多申请这个项目呢，很多也就是大陆的学生的话，那可能还是要提交语言成绩。他也没过多的说太多，你看他这个项目之前跟大家说过这个商业分析的项目，对吧？我之前跟大家录过这个 finance， 也跟之前录过 quantitative 的这个 finance。这个国际项目这个课教的吧，我觉得我因为它这里面有15个学分是选修课啊，选修课里面可能确定学生的方向。从这个作为核心课来说，至少把国际商务这个事儿从市场和金融角度来说清楚了。但这里面其实有很多的，大家切过总结，其实有很多的点都是值得思考的，比如说对多元文化的理解。这在国际商务里面是很重要的，国际上的收购与合并 merger acquisition， 这也是包括关于国际这个汇率风险的这种对冲和管理啊，它里面教的是international financial management， 但是其实你要真把这个国际战略学深的话，其实还涉及到forex， 就是 foreign exchange 的这个，当然张老师没必要坐在这里上纲上线，好吧，拿它去跟雷鸟来比，或者拿它去跟南卡或者跟 IMD 比，那肯定是他也不是说一定是在这个领域上面绝对的话语权，毕竟南卡在国际商务教育里面连续20多年，应该连续30多年吧，本科都是第一，然后连续20多年本科都是第一，然后连续30多年研究生都没跌出过前三去，那是在国际商务里面的战略性标杆。我为什么提到那个大学呢？就是如果你对国际商务感兴趣的话，我之前也录过那个南卡罗纳州，也叫 USA， 叫南卡伦罗纳州，就是北卡和南卡嘛。南卡那个大学可能知道人很少，那个商学院知道人也很少。但是 Moore 的商学院在国际商务里面，那是话语权和定义级别的一个指标型的项目。就是这个南卡这个大学，他教出来的教授基本上现在都在各个顶尖的国际战略的商学院里面在教书。所以说也就他已经培养出来了第一代或第二代这种教育型的教育领域里面这种教授级别的人物在教国际战略，在南卡，所以南卡这么多年就越来越强，包括他的合作的网络，这个国际商务这个国际战略是很吃这个大学合作网络。大家如果对国际管理或国际商务感兴趣的话，看了这个项目以后可以去看看我之前很早之前录那个南卡那个视频，大家可以看看他们是从国际商务里面是怎么进行教这个专业的。大家反过来再看这个项目的时候，就给大家再回到东北大学的时候，就会看到很多的从这个专业怎么教的角度来说有些灵感。但是东北大学它为什么这么受到欢迎呢？它赢在哪个点上呢？它赢在这个地理位置上面。一是它大，它综合性强；第二它赢在地理位置上面。
很多人留学，因为你如果只来这读个一年制的这种硕士的话，更多的留学来说的话，对于学生来说是一种体验，三分学七分留，所以更多你是开阔了视野，了解了 What is Boston looks like， 波士顿是长什么样，或美国整个东部的经济带是怎么回事的，好吧。以上就本期视频，我每周五档的免费的咨询，谁要是想联系我呢，可以给我发邮件，我的 first name 的 last name Henderson.com， 那通过微信联系 PCMCHNS PCMCLG PCMCHNS。 以上本期视频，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Millions of Chinese students learn at business schools across the U.S. What does this mean for them? Is it about learning and experiencing life? Or is it about personal growth and reaching career goals? Either way, there are both opportunities and risks.At Hennessy Consulting Group, we understand the underlying risks and possibilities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nd we employ scientific methods to unleash their potential. We work with students who are confident enough to see challenges as opportunities, who spend their time learning how to build their careers for a brighter tomorrow, who share tears and smiles, worries and desires, achievements and prosperities. At Hennessy,We support global talent's active success, and it's time for you to rise.